好，现在各国的货轮或者是油轮都害怕被伊朗袭击，不敢通过荷姆兹海峡。稍早呢，伊朗议会通过了一项法案，船只要通过这个海峡就要付通行费，而且这个构想被条文化了。好，伊朗媒体报道，伊朗议会国家安全委员会通过法案，针对荷姆兹海峡的管理，确立武装部队的管控角色，并且准备要对通过海峡的船只征收通行费。一艘油轮的通行费可能高达美金200万，也就是台币6400万，必须用伊朗的货币来支付。而新的管制计划严禁美国跟以色列的船只通过海峡。不过，在这个法案通过前不久，白宫已经表明，美国不支持伊朗征收通行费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国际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52华视国际特区 YouTube 频道。